求你此时此刻就充满在这里，拥有每一个人的心思意念，请你掌权。我需要你与我同行，唯有圣灵了解我所有的想法以及一切的软弱不足的地方。恳求你来帮助我们更多认识天父上帝的爱与恩典，在你里面什么都不缺，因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你为我所预备的产业坐落在佳美之处，让我用信心来回应父神，让我一生跟随父神。愿父神的慈爱手紧紧地将你我抓住，使我们身处在这纷乱的时代中依旧靠得住，站立站稳。通过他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永留的宝血大能，宽恕我们一切的过犯，可以在他里面成为新造的人，并且通过祷告读经，他使我们所信仰的乃是有根有基，并在这幕后有指望。谢谢父神时常到我们能够回想起当初与相遇的那种感动，是起初的爱，也体验到能够成为神的儿女是有何等的盼望，何等的奇异恩典。在这当中，我们恭敬地将以下的时间排列在主题面前，凡有担劳苦重担、肉体软弱、心灵疲乏的，来到我们当中向你叩门的，父神你亲自就来为他们开门，使他们得到医治，能够卸下一切的忧虑重担，平静安稳，重新得力。我们这样的感恩的祷告与祈求，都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门。我们一起来念主祷文。我们一起来背，我们用背的。我们一起来背信。我们在天上的父神，愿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愿我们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我们的债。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受苦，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门。我们一起来看今天的经文。今天的经文记载在马可福音第十一章十三到二十一节。马可福音十一章十三到二十一节。我们手边有圣经的，我们一起来看。马可福音第十一章第十三节。好，马可福音第十一章第十三节，远远的看见一棵无花果树，树上有叶子，就往那里去，或者在树上可以找着什么，到了树下竟找不着什么，不过有叶子，因为不是收无花果的时候。耶稣就对树说：从今以后，有没有人吃你的果子？他的门徒也听见了。他们来到耶路撒冷，耶稣进入圣殿，赶出店里做买卖的人，推倒兑换银钱之人的桌子，看卖割之人的凳子，也不许人拿器具从店里经过，便教训他们说：经上记着说，我的店必称为万国祷告的店吗？你们倒使他成为贼窝了。祭司长和文士听见这话，就想法子要除灭耶稣，却又怕他，因为众人都稀奇他的教训。每天晚上，耶稣出城去。早晨，他们从那里经过，看见无花果树，连根都枯干了。彼得想起耶稣的话来，就对他说：“拉比，岂看你所咒诅的无花果树已经枯干了？”圣经念到这边，变成了话语记载给大家。以下的时间是讲到，将时间交给洪千惠牧师。洪千惠牧师今天所讲到的题目是耶稣的眼光。